你是不是也受打呼的困扰？当枕边人打呼超大声，偏偏你又很浅眠，那一定要来做这个止鼾手术。你可以不做，但一定要请你的朋友做。这是对夫妻，老婆鼻塞来手术，老公一起来做止鼾手术。术后准备取出鼻棉。移出鼻棉后，老婆终于能一夜好眠啦。